天命玄鸟，凌泽八方，尽销九州兵甲，铸作天地明光，止戈为武，四海成平，神辉所至，福佑生人。既见黎民安康，又何求一将功成？剑出破混沌，剑落定乾坤，但见沙场功勋，转瞬化作尘与土，日月惊天，河海带地，宁焚此心，以要千秋之意。于诸般思念之外，立人间正道，神兵要绝，不可强求。哼，匹夫之勇，既有兵戈未止，当思虑不息。水深汲汲，鼓尾鸣鸣，悠悠羌笛岂忍闻？修兵暗甲，天地同愿，平衡之法，亦如日升月落，人间百年，诸事皆安，百川归海，石河岁风，俯察修明之盛世，双剑凌云，重剑独绝，非不能战，实不应为。金羽焚火，神辉普照，诸邪退避，剑指所向无前，当八方烽火，今日明金，再无战事，日光所及，皆遵我号令。晨昏轮转，眼光不减，何人胆敢大动干戈？天理永之，值日月，浩浩如朗月之华。既见黎民安康，又何求一将功成？一问为天命，二问为苍生。隶属兵家胜负，不过逐水东流去。人心何气，天地莫及。愿舍此身，镇守万岁太平。玄寂寂长夜之中，度征人归途。裂空，碧林月波，玄鸟来迎，月落九幽，退四海狼烟，一尺寒月碎铁衣，子夜罢鼓，大可安眠。尔等当值玉帛再相见，众生何辜？掌苍明，招招若赤日之辉。杨大呀，Shining!